前传师领任各位前贤晚安。今天由后学导读。般若波罗蜜多心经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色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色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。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山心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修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迎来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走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五岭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今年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各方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今年36元教，五百年观金水根，入住弥勒成大道。仅领36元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七点弘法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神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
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无妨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十叩，一叩再叩，三叩。四叩、五叩、六叩、七叩、八叩、十叩、十叩好。五叩、六叩、七叩、八叩、九叩、十。恭诵波罗蜜多心经第二遍。自在萨起真波罗蜜多时，见云天空，度一切苦厄，舍利子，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，亦复是法相。舍利子是自垢然空寂性，不增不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自故空不中净不净，无色，无受想空行识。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是无无鼻舌身意，无无色声声香香味味触触法，无眼无爱眼见是事物。无意识境，无明亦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无得，无所得过菩提萨埵。心无挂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远离颠倒梦想，究波竟涅槃，罗蜜多，三世诸佛一波阿罗耨多罗蜜多，次南菩故知提，阿耨多故罗三藐知三菩波罗蜜多咒阿弥陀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波罗实蜜不虚。多咒，即说不可咒曰：共揭谛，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真波罗谛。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经第二本，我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靠神圣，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过甚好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化甚好。等待时至点玄经，因为现在物极度，天下神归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，人天中华路，九年上下归上尊。天花欲现收圆显化在南北两中续，五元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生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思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。多多经验，去超生。七白杨子化成器，每日心常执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亲。要想成佛亲，对应然后用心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来对同查得清，三观大帝慈悲助，赦罪善逃受苦真来天尊来教示，蜻蜓无处接地身，八大金刚来护，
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今年36元将6元将500 500名观金水缸原住民的陈大道，保佑香儿和安宁。北方南瞻龙为将帅，扯起照起日月，头顶生我七星，为正生了七宝星，为正北方为帅帅，肃清诸恶过驾兵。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网络不顺啊，被弹出来了，得来不易啊。爱惜资源啊，再按了，再按，再重新按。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网络不顺啊，网络不顺啊。波罗蜜多在菩萨，观自在菩萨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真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空度一切苦厄。色立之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受想行识如是。色立之是诸法空相，不生灭垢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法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味触法，乃至无意亦无明尽，乃至无苦集灭，无所得故，不定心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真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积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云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然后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
各方城隍来对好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。百灵官尽随根，不住弥勒成大道。保佑香德安李旺贞为将帅，今年红花先神童，车骑赵起在日月。头顶500灵官紧随跟，无助弥勒成大道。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车骑赵旗遮日月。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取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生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弃下身，收服南阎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其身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回向文，弟子姓女王嘉玲，弟子赵成，请各报自己姓氏江美纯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愿功将以德，上诵经功德回向于张秀美全贤，回向于张秀美前贤，恳叩祈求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愿张秀美前贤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愿张秀美前张贤秀美前贤往往生生西西方方弥弥勒勒净净土土。回归老母怀抱，莲开便见慈尊容，愿生弥勒净土中莲开莲开便见便见慈慈尊尊容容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积德不退无积上道，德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阎浮，再随菩萨下再阎浮。随菩萨下阎浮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南无当来来下下生弥勒弥勒尊尊佛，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弥勒勒尊尊佛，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佛。以上后学导读完毕，谢谢各位。
谢谢嘉义前贤为我们导读，晚安，大家晚安。